Dream Girls 是台湾备受欢迎的偶像团体，歌迷众多，只是几乎都是男性。Challenge 如何将 Dream Girls 从男生最爱转变为全民都爱 ？Thinking 我们发现 Dream Girls 在追梦的过程中有挫折，有苦水，有叹。就跟你我一样，勇敢面对许多生活中的苦。Idea， 把苦水化为真实的水，号召全民一起排放苦水，全民减碳日记。我们创造了一项互动装置——全民减碳日记。人们只要输入想吐的苦水，那些怨叹的文字就会转变成真实苦水，汇集到苦水箱。在 Facebook 上也发起全民减碳日活动，同时设置打卡地标，邀请网友们一起前往全民减碳日记吐苦水。各种 banner 将有苦要吐的网友导入全民减碳日记网页，各大论坛透过开箱文、酸文、推文掀起吐苦水话题。艺人朋友们也热烈响应全民减碳日记，吸引更多的粉丝加入吐苦水行列。有感的活动与新奇互动装置吸引电视新闻台报道，引发更多回响。短短一周，全民减碳排苦水的水量快速爆满。12月24日，苦水已满，形成 QR code， 现场民众用手机扫描，就会出现 Dream Girls 的疗伤歌曲《因为有你在》MV， 网友也能在网站上观看。每观看一次，表示有艺人被 Dream Girls 的歌声所抚慰，苦水就会排出。看完 MV 还可获得一枚减碳标章，分享至涂鸦墙，让更多朋友一同减碳。 Result Dream Girls 用歌声帮全民减碳，全民减碳日记。